图现场还要来看到咳嗽竟然被打。高雄有一名林姓男子咳嗽声太大，让住在同楼层的许姓邻居难以接受。双方曾经多次协调，但是都没有结果。积怨已久之下，在电梯口不期而遇，一言不合大打出手。林姓男子被打到脑震荡，还有鼻子挫伤，满脸都是血，报警提告。许姓邻居最后被检方依伤害罪起诉。大楼监视器拍到有居民听到打斗声响，从大门走出来。接下来镜头又拍到2名男子互相拉扯，其中一名林姓男子还被打到满脸是血。他们是住同一楼层的多年邻居，会打起来竟然是因为林姓男子的咳嗽声太大了。其他住户有抱怨过说他太大声这样？没有。7点到7点半不等，大楼的那个楼梯间就发出那种很大的那种咳嗽声啊。有目击者表示，虽然声音很大，但没有听到其他住户反应。但打人的许先生强调，这1个月来邻居天天咳嗽，声音之大已经造成他的困扰。就算协调过后，对方仍旧不理会，积怨已久之下，最终爆发肢体冲突。从后面有时候真的会吓到，他不是吵，而是他在瞬间的那个音量感受到惊吓。不仅当事人，也有人认为林先生咳嗽声的瞬间音量真的会吓到人。许先生以自身的职业评估，大约有90分贝这么大，这已经接近尼加拉瓜大瀑布的水声音量。但打人就是不对，既无法有效制止咳嗽噪音，现在对方提告，反倒被依伤害罪起诉。记者乐可爱高雄报道。